哥，辛苦你了，还麻烦你帮我拿照片。辛苦啥呀？咱都邻居。那哥，你再帮我把那个换下来呗。行，谢谢哥。哎，大妹子，啊，大哥眼睛是花了吗？这俩不一样吗？啊，那是我男朋友洗的，我不用他东西。哦，你男朋友怎么了？死了。啊，死了。那啥时候的事儿啊？昨天。 哎呀妈呀，大妹子，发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这第一反应怎么能是换照片呢？他在我心里死了，昨天我们俩分手了。那我看你俩平时不挺好吗？因为啥呀？因为我减肥。他喜欢胖的。不是哥，我减肥，他还在我面前吃东西，还吧唧嘴儿。吧唧嘴儿也不至于分手吧？不是哥，我问你啊，你加班，嫂子搁你旁边打游戏，你生不生气？生气。 那你说你失眠，嫂子搁你旁边打呼噜，你生不生气？生气。那你说你减肥呢？他搁你旁边吧唧嘴，你生不生气？我找你嫂子去。咋的呀你？你嫂子这也太欺负人了，这不相当于在我坟头蹦迪吗？现在你明白了吗？反正我不用他东西，你还是给我换了吧。得换。喂，爸。哎，姑娘在哪儿呢？ 啊，我在家呢。啊，那正好，我到你家楼下了，我上去说哈。啊啥？喂，喂，爸爸，哎呀，这怎么说来就来了。我爸呀，一直想让我回老家去工作，但是我不想回去，我想趁着年轻闯一闯。本来我跟他说我交了男朋友，还打算在这儿结婚，我爸就默许了。他要是知道我分手了，肯定得带我回老家。哥，现在只能你撞我男朋友了，哥。不是，不是，大妹子。 那个哥知道你分手了，难过。但是哥有家了，你不能因为哥照片挂的好就对哥动心呢。不是，哥，你这照片挂的也不行啊。那我重挂。哎呀，不是啊，哥呀，你别跟我闹了。现在只能你撞我男朋友了，哥。那能行吗？能行，哥，你相信我啊。一会儿你随便应付两句啊，找个借口走就行了。找啥借口啊？来了，来了。 爸，哎，闺女，爸，你快进来。爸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男朋友。打招呼。叔叔再见。再见。等会儿，这怎么刚来就要走啊？那个，我有借口啊。什么？不是，我说，那个，我要去给您买点菜。不用去，我带了。 那我去买点水果。不用去，我带了。哎呀，那个正好家里没有油了，我去买点油。不用去，我带了。怎么随身还携带豆油啊？这富红非转基因大豆油特别好，走哪儿我都带着。啊，哎呀，笃定妍妍是湿的。坐坐坐，哎，爸爸，你坐这儿。哎。 爸，要不你回去吧。那行，我先回去。哎，不对呀，闺女是爸刚来，连口水都没喝呢，咋就让我回去了？对，叔，我去给你买点水。不用，家里有。洋洋，你怎么也堵我呢？那个，你确定家里有水吗？不确定。我确定，这不搁这呢吗？ 水中贵族，百岁山吗？<笑>哎呀，你们父女俩配合的天衣无缝啊，那真是彻底走不了了。<笑>爸，你咋来了呢？那你也不回家，我不得来看看你吗？你说你俩都要结婚了，我连你对象面都没见过，那我不得来了解了解吗？<笑>我去开门。我还喝点水。老公。 认错人了。谁呀？你自己看看去呗。爸，我去开个门啊。叔，你喝水。嫂子，哎呀妹儿，咋这表情呢？嫂子来就不是时候啊。确实不太是时候啊。老公，咋还把我关外面了呢？叫你的吗？叫我的吗？ 我叫你的呗，老公。认错人了吧？
那还能认错吗？老公老公老公。我说这姑娘到底是谁呀？她是我妹妹。说啥呢？喝酒了？已经别说话。媳妇儿，那个我的人品你相不相信？信呢。那邻居有难，咱是不是得帮忙？得帮。洋洋和她男朋友分手了，因为你啊？什么因为我？因为吧唧嘴儿。谁是吧唧嘴？不是谁，是。明白没？啊，明白了。谁跟你扯这个了？那个，那旁边那个老头是洋洋他爸。洋洋他爸要是知道洋洋分手了，就要把他带回老家。洋洋不想回老家。所以我现在就是杨洋的男朋友，你就是我的妹妹，明白了吗？知道啦。亲兄妹啊。啊，长得不像啊，不是一个爹。不是一个妈呀！啊，异父异母的亲兄妹，叔白的。哦，那对，没出五福，他都是亲兄妹。对。他怎么能管他叫老公呢？叔，我可以给你个合理的解释。你说，我呀，爱吃河蟹，然后每次吃河蟹吧，我就老爱吃公的。专挑公的吃，所以他们就给我起个外号，老吃公河蟹，简称老公。叔你信不？孩子，就你这个解释吧、啊、那我应该叫老母啊。啊，那俺俩能吃一块去叔。哎姑娘，那你这是从哪儿来的呀？啊，我从隔壁、哎、隔壁滩。叔你知道不？那我听说过呀，那边不是大沙漠吗？沙漠。姑娘，你从沙漠过来就穿这身啊？啊，我们那边都这么穿、啊、中午不是热吗？啊，那你晚上可得多穿点，要不到老了呀它都是病。姑娘，那你这么大老远过来是干啥来了？啊，这不听说我老哥和我嫂子在家挂照片呢吗？我寻思这么大个事儿，我得来看看。这挂个照片，至于你从戈壁滩过来一趟吗？我们家族对挂照片这个事儿比较重视，重视，等同于婚丧嫁娶。对。哎呀，啥照片啊？啊，那个我的照片照的不好。是那个妹妹，你看你来的不巧啊。不挂了，不挂了，快快快，把照片拿着吧，拿着吧，咱回沙漠撇了去，走走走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我瞅瞅来。那个爸，别瞅了，没人样了都。那我看看多没人样。我转过来，我让你俩把照片转过来，过来。叔，照的不太好，你就随便看一眼得了。哎呀，你搁这斗牛呢？把照片转过来。这啥呀？啊，情侣照。我知道是情侣照，我是说你对象呢？啊，对呀、啊，你呢？对呀、啊，我呢？你别问我呀，我从戈壁滩来的。这个就是我呀。你咋不说那是我呢？行，是你。不是孩子，你说话合计不？我这怎么能是我呢？我是问你在哪儿呢？我拍照呢。那这人是谁呀？看不出来吗？摄影师啊。那摄影师在这儿，咋你拍照呢？他照的不好，我给他打个样。那怎么还把他洗出来了呢？大家都觉得照挺好，就洗出来了呗。那怎么还洗了两张呢？这不洋洋一张，摄影师一张吗？那你那张呢？那也没有我，我洗它干啥呀？那怎么还要撇了呢？那都没有我了，我还要它干啥呀？叔啊，你能不能听听我说话呀？哎呀，句句在理儿上啊。那行，你去扔了吧，等你回来吃饭啊。洋洋在家吗？
摄影师。来取照片的是不？来的正好，你再晚来一会儿啊，那照片都被拿沙漠去了。啥摄影师？沙漠？我是杨儿男朋友。你看，引狼入室了吗？杨儿，我反思了一宿，我不该吧唧嘴儿。他就是吧唧嘴儿。杨儿，我跟你保证，以后跟你在一起，我就吃流食，绝对不嚼，行不？你能原谅我不？看你表现吧。洋洋，我过来。哎，你今天必须给我把话说清楚，你怎么能交两个男朋友呢？对呀，我不能交两个男朋友。那双星啊，咱俩分手吧。好，改天一起吃饭啊。我请。回来。不是，我还没反应过来呢，你俩就黄了。黄了？那你咋不跟他犟呢？我不想跟他犟。是，你就爱跟我犟。咱先不说这个，那你俩分手了，如果爱过的话，那就不难受吗？啊，得难受。洋洋，哎，你刚才跟我说啥？咱俩分手吧。叔，我真的走了。我站。还能往下演呢？你也快撑不住了。你们是真以为我看不出来是不？哪有破绽吗？说，从你刚才说你爱吃公螃蟹，我就看出来了。哎呀，叔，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你能看出来，其实我也爱吃母螃蟹。对，叔，他公的母他都吃。我都吃。对，吃那玩意儿你不能挑，公的母的都好吃。是，公的有膏，母的有黄。对，不是什么，别拿螃蟹迷惑我啊，我早就看明白了，你俩是两口子，他俩才是一对儿，对不？叔，你都看明白了？这一切的一切我都看明白了，但我就是不明白你们为什么要骗我呢？爸，还不是因为你老让我回老家去工作，但是我不想回去。这两天我跟罗吉闹了点别扭，也不知道你怎么突然就来了，我只好让隔壁大哥装我男朋友。但我让你回老家工作，那不是为了你好吗？为我好，为我好，我就不能有点自己的梦想？闺女，爸知道你长大了，可是这在爸心里，你还是那个跟在我后面磨着我要糖吃的小丫头。爸不是不让你出去，爸是舍不得你。你说那外边世界多大呀，你这么小个丫头自己一个人在外边，那爸能放心吗？叔，你就放心吧，以后我肯定照顾好洋洋，我也不吧唧嘴了。对，叔，你看这丫头都这么大了，也不是小孩了，再说真有什么事儿，不还有我们两口子吗？对，是，爸这回来看你这邻居男朋友对你都挺好的，爸也就放心了，以后回家工作的事儿爸不提了。叔叔，爸爸，真的，你妈那边我搞定。完了，爸，你腿好了。哎呀，这太好了，今天这么好的事儿啊，咱得出去庆祝一下啊。我请客。叔，你想吃啥？螃蟹吧，馋了。吃螃蟹去。我真不挑，谁也别挑啊。哎，洋洋，谁是摄影师啊？跟你解释了也听不懂，走吧。哎，那咱啥时候去沙漠呢？啊？